哟，我们今天来到了宜兰礁溪高尔夫球场。等一下，我们从第十洞发球，这一洞总长百梯啊，358嘛，看起来有一点直，是有点距离还是有点直？我刚问了地主球员，他是说就是往左边瞄。今天我就跟着地主球员打，让他带着我打。我没有打过，从来没有打过礁溪，真的第一次来，觉得有一点害羞。最终打算拿三号铁开，因为358而已，不希望拿到 driver， 所以尽量吧，尽可能打好一点。好，待会都可以开球了。到旗杆101，打旗杆的左边一点，因为坡是由左往右下去。还不错，上果岭了，待会来 birdie chance。OK， 九 pass。第11洞，五杆洞，518嘛，90度的转弯右勾腿洞。你来到不熟悉的球场哦，就是先熟拉一下，拿铁杆开。球员这段往哪边打？这一洞哦。往前方的避雷针的方向，就是那个电塔那边，往那个方向打，然后会尽量的塞到左边一些，因为第二杆是视角比较好。教练，这洞你拿三号铁啊？没错，三号铁。好球，球到第二杆 lay up， 我应该会往转角的左边那边，那边也会腹地，冲出去是180嘛，所以我拿八号铁先 lay up 上去。谢谢，照着策略走。第三杆120码到旗杆52度，太久了，上果岭了，没关系 birdie chance 试试看。Nice par， 九par， go， 12洞。三杆洞171码，下坡打160就好了。刚刚有岔踢，因为只有看到自己全都是沙子，所以我建议岔踢会比较好。然后拿九号，我们看，好球，拿下，就抖，就抖，短了一点，没关系，坦然接受。第二杆，这一定是切滚了，52度。都是沙子，没关系，救起来。Nice 吧，救起来。13洞，405码，按照策略走，熟拉策略，每洞拿铁杆开，三号铁，往那个沙坑的右脚，就球到中间的位置，往那边开球就好了。好球，好球。球那边有个平台，哇，好去沙坑，没关系，坦然接受。第二杆沙坑，剩120码到旗杆 P 杆，有点 over， 还可以切回来。第三杆下坡球位，一下就看起来是下坡56度，试试看，应该蛮快的。过头了，没关系，切回来。第四杆52度切果，很错，还可以，就 bogey， 救起来，还可以的。14洞433码，这洞往果岭打就对了，已经经过了跟地主选手的讨论，右边 OB 说要注意一下。照着策略走，第二杆剩105码到旗杆，往旗杆打就对了，拿56度，
好球 ，nice shot， 好球 ，go birdie chance。动线啊，没错，就怕推杆。Nice par， 第十五洞三杆洞，下坡160，八号湿气有点重，而且今天的起位真的很厉害。对，要直接过水就起杆了，过水到起杆只有6码。有点短的，没事，切一下。第二杆，56度，湖底蛮小的，打一点高度上去吧。好球，谢谢。9帕，三杆，9帕。好球，坐起来，哈。